要说这个五一可把咱周深同学忙坏了，前脚刚唱哭大哥高启强，后脚魔都音乐节一首《若梦》又掀起全场大合唱。虽说吹着最大的风，梳着最会飞的刘海，但最稳的还是深深的唱功，尤其是大鱼带来的穿透力，就是隔着几条街都能听得到啊。该说不说，这让我瞬间梦回那年中秋彩排啊！想到我这后面看到那个视频，说的是隔着两条街，对，还听见我们的那“那是我”，我就哦，哎，效果挺好的。这是谁唱的？这是周深唱的吧？周深，对啊，这是周深嘛。而在北京国际电影节上，台下坐的都是业界大佬，他现场的光亮感染力十足，当镜头放到赵玉德画面时，台下的张颂文更是直接哭成了泪人。我听船里的一声，你所言女人今生作为央视御用歌手，五一晚会他还带来了向光而行，温暖而又有力量。